接下来的内容，我们研究经济增长的规律，也就是我们研究随着时间的推移，当我们不断的把资本投入到经济中去，它是怎么带来经济增长的。或者说我们这样来想，我们设想每一年我们有生产出来，把一些产品储蓄起来，储蓄起来的产品在解决完折旧做重置投资之后，还有一个剩余的部分，这样就会形成更多的下一个时期的资本，下资本带来下一个时期产量的增长，然后产量增长再带来下下个时期的资本积累，再带来产量增长。我们想了解整个经济是怎么通过储蓄变成资本，资本促进产量增加，使得整个经济一点点增长下去的。这种经济增长会不会有一个尽头？会不会停顿下来？还是会无限制的增长下去？这是我们这一部分要讨论的内容。这部分内容是把资本的积累和经济增长两者关联起来，所得到的理论叫做新古典增长模型。在讨论这个内容之前，我们先静态的讨论产量的供给和需求，因为我们前面说过，从长期来看，总产出的供给和需求是相等的，所以我们还是从生产出来的供给和整个社会对它的需求两者相等的角度出发来讨论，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供求相等时候的产量是怎么在变化的。我们先看一下总生产函数，我们前面所说到的总生产函数，假设只有两个生产要素，一个是资本 K， 另外一个是劳动 L， 而且一开始我们假设没有技术进步，我们假设 A 等于1，暂时不考虑技术的变化，这样我们就考虑一个最简单的总生产函数 Y 等于 FKL， 也就是说总产量 Y 是资本 K 和劳动 L 的函数。在这个函数里面，如果是规模报酬不变的话，而我们后面要讨论，为了简单起见，我们就假设规模报酬不变。我们前面已经说过，如果是规模报酬不变的话，相当于资本和劳动都增加若干倍，相应的产量也会增加相同的倍数。比方说资本和劳动增加到原来的 Z 倍，那么产量也会增加到原来的 Z 倍。这样我们在函数形式上，我们得到这样一个式子， Z 乘以 Y 等于 F， 括号里面是 ZK 和 ZL， 它代表的是资本和劳动都增加到原来的 Z 倍，同样它带来的产量也会增加到也是原来的 Z 倍。我们把重点还是考虑在劳动生产率上面，考虑在劳均产量，平均每个劳动力带来的产量是多少。也就是说，我们在 Y 等于 FKL 的两端同时除以 L， 或者我们可以这样来想，我们在 Y 等于 FKL 的两端同时乘以一个 L 分之一。那么既然是规模报酬不变的，两端同时乘以一个 L 分之一的时候，等式的右边 L 分之一就会进入到生产函数里面去，在自变量前面乘以一个 L 分之一，所以我们得到这样的一个式子， Y 除以 L 等于 FK 除以 L， 然后 L 除以 L， L 除以 L 就是1，我们得到这样一个形式。这个函数形式仍然是大写的，也就是说是这个形式。这个代表的是劳动生产率，或者就是我们就把它看成是人均产量。这个函数形式经济含义非常直观，它说明的是人均产量取决于人均资本。很简单的道理，每一个劳动力我拥有的资本设备越多，那我生产出来的产量就越多，这个道理是非常明显的。然后我们把大写的 F 这个生产函数把它变化一下，我们考虑只有一个自变量，也就是人均资本。因为在这个生产函数里面，我们看这个生产函数第二项是人均劳动，实际上就等于1，我们把这个去掉，因为它是一个常数，我们只把我们在人均产量的决定因素里面只考虑人均资本。所以这样的话有一个新的函数形式，这个函数形式呢显然跟这个大写的 F 是不一样的，是另外一个函数形式。所以我们换一个表达方式，我们用小写的 F 来表示，这就代表着人均产量是人均资本的函数。然后把这个第二项1把这个数字给去掉了，我们得到这个式子。在宏观经济学里面，我们有一个习惯，考虑总产量的时候我们都是用大写的数字表示，考虑人均产量的时候我们用小写的数字表示。这样的话，我们把 Y 除以 L 我们用小写的 Y 表示，代表人均产量。
K-L， 我们用小写的 K 表示，代表人均资本、人均资本设备的数量。这样我们就把这个式子把它写成小写的 y 等于小写的 f 作为小写的 k 的函数，表示的是人均产量是人均资本的函数，函数形式是小写的 f 这个形式。好，这是我们考虑到的总供给，宏观金融的供给面。这种人均产量随着人均资本的变化而变化的关系，我们可以更直观的用图形表达出来。我们用这样的一个产品曲线表达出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图。这个图的纵轴代表的是人均产量，横轴代表的是人均资本。显然随着人均资本增长，人均产量一定是增长的。所以说生产函数，人均产量的生产函数是正斜率的，是向右上方延伸的。那么从细节来看，微观经济学原理告诉我们，它有三个阶段。最初的时候，随着人均资本的增长，资本的边际产品是递增的，也就是说总的产量，人均产量总体上是以一个递增的比例在增加。当人均资本增长到一定时候的时候，再增加每单位资本带来的人均产量的增长保持不变，然后继续增加人均资本，我们会发现人均产量还是会增加，但是以一个递减的比例增长，也就是说资本的边际产品是递减的。同时我们知道，对于任何一个企业而言，边际产品递减最终会出现，必然会出现。而且每一个企业在生产的时候，为了利润最大化，微观经济学的原理告诉我们，为了利润最大化，它必须在边际产品递减阶段生产。所以既然如此的话，我们就把重点放在第三个阶段，放在最终出现的资本的边际产品递减的阶段，也就是我们在这个图里面看到的，我们目测看到的，一开始随着小写的 k 往右边增加，人均资本的增长，小写的 y 人均产量也是增长的，但是它是以一个递减的比例增长，也就是说资本的边际产品是递减的。当然如果我们一定要追究细节的话，我们可以这样来想，在非常靠近原点的部分，我们把它放大的话，它有一个短暂的边际产品递增的阶段，但是很快再变成边际产品递减。所以我们看到的生产曲线，它是一个凹向右下方的。那么在凹向右下方的时候，我们看到它的斜率是资本的边际产品。比方说我们看到的，从这个地方的 A 点变化到 B 点的时候，人均资本增加了一个单位，人均产量增加的单位量，我们把这个点叫做 C 点的话，人均资本从 A 点增加到 C 点， AC 的距离假设是一个单位，那么人均产量增加了 CB 个单位， CB 除以 AC， 这就是边际产品，我们把它叫做 MPK。 它的公式，我们把公式写出来，它代表的是人均产量的增长量除以人均资本的增长量，代表的是从人均的角度考虑，每增加一单位资本带来的产量的增长。那显然随着人均资本的增长，边际产品，资本的边际产品 MPK， 就是从人均的角度考虑的资本的边际产品，它是递减的。因为我们会发现越往右走，再增加一单位的人均资本带来的产量的增长越来越小， MPK 是越来越少的。接下来我们再讨论从动态的角度来考虑，一旦我们在今天有储蓄，把它变成投资，变成明天的资本，明天的资本又会变成明天的产量的时候，这样的话各个时期就会关联起来，在关联起来以后，产量就会有一个动态的变化情形。我们利用这样的一个图来看一看产量是怎么在动态变化的。动态变化的过程逻辑上很简单，产量出来之后，我们会有储蓄，把储蓄投资起来，弥补掉一些折旧之后，弥补掉资本损耗之后，我们会有一些增加的资本，资本再带来产量的增加，那么产量增加再带来下个时期的储蓄和投资，然后再带来下下个时期的资本，然后再带来产量增加。这样的话，产量就是这样的一个动态的增长过程。这个增长过程我们利用这个图来说明，这个图我们考虑到时间的推移，比方说我们看到时间从 T7 最开始 T7T 加1期 T 加2期 T 加3期和 T 加4期，在每一个时期里面，
我们会有产量，我们这个椭圆形的我们代表的是产量，然后当期有产量之后，我们会储蓄一部分，变成当期的储蓄和投资。但是当期的储蓄和投资，我们在这里面我们看到的三角形的部分，三角形的部分，然后有储蓄和投资之后，到下一个时期又变成下个时期的资本，这是四方形的部分。这样我们就看到时间上面从 T 期到 T 加四期，也就是从零期到四期，每一个时期都有产量，这是我们看到的产量的部分。当期的产量会带来当期的储蓄和投资，三角形的部分，储蓄和投资，然后当期的储蓄和投资带来下一个时期的资本，下面四方形的部分。这样我们看一下这个过程，我们从 T 期开始， T 期的产量在这个位置，这是 T 期的产量， T 期有了产量之后会形成 T 期的储蓄， T 期的储蓄实际上最终会转化为投资的，这是在 T 期。但是如果我们进一步的看， T 期的产量怎么来的，来自于 T 期的资本，来自于 T 期的资本，通过这个箭头来自 T 期的资本， T 期的资本带来 T 期的产量， T 期产量带来 T 期的储蓄和投资，然后我们再看到 T 期的储蓄和投资通过这个箭头带来下一个时期 T 加一期的资本存量， T 加一期的资本存量再带来 T 加一期的产量，通过生产函数带来的产量。然后我们知道有了产量之后，我们再把一部分按照储蓄率把它储蓄起来，得到这个三角形的部分 T 加一期的储蓄，把这些储蓄再转化为投资，又变成下下个时期，也就是 T 加二时期的资本。这样我们看到到 T 加二时期的时候又会有一个产量的变化，这样一来的话各个时期的产量就会动态的变化起来，通过资本积累我们把一个时期和上一个时期关联起来，在每一个时期有产量，这些产量变成下个时期资本的时候，下个时期又会有一个变化了的产量，这样的话产量就这样在时间推移过程中它一点点动态变化起来。那我们后面想考察的就是这种产量的动态变化有什么规律，是不是一直在增长，最终会不会停得下来，我们后面会说明。随着产量的增加到一定程度以后，由于边际报酬递减，产量人均产量最终必然会停顿下来的。我们看一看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刚刚我们讨论的是产出的供给方面，我们再看一下产出的需求方面。那么为了简单起见，在四个部门里面我们假设只有三个部门，居民和企业，政府部门和外国暂时不考虑，只考虑居民和企业，由此得出的结论完全可以推广到四个部门，完全可以推广到把政府和外贸放进来以后，这个结论适合于现实经济。所以为了简单起见，我们只讨论居民和企业这两个部门的情形。然后在分析的时候我们还是考虑人均的需求状态，原来我们考虑的是人均产量，在考虑需求的时候我们还是考虑人均需求、人均消费、人均投资、人均储蓄。另外一方面我们需要注意的是，当我们讨论人们的需求的时候，我们指的是实际值，消费者购买的商品，每个消费者购买的商品，人均购买的商品指的是具体的商品数量，而不是它的货币值，指的是实际值。然后再一次强调，按照宏观经济学的常规的用法，它的习惯用法，使用符号的时候，大写代表总量，小写代表人均量，代表平均量，我们后面还是沿用这种做法。根据这些说明，我们会发现人均需求如果我们用 YD 来表示，小写的 YD 来表示的话，它等于两块 C 加 I， 小写的 C 加小写的 I， 也就是它等于消费加投资，居民消费和企业投资，由这两个部分构成。而这两个部分其中的消费的部分是和产量有关的，是把产量中储蓄拿走以后剩下的部分是消费掉的。如果我们假设储蓄率是 S， 储蓄率为 S， 比方说 S 等于 0.4， 那意味着我把Y 的 40% 储蓄起来，那么另外的 60% 我要消费，这样的话我的消费的人均消费的数量就是一减 S 乘以 Y， 然后再加上投资加上 I， 人均投资 I， 这样我们就看到人均需求是 YD，
等于一减 S 括号再乘以 Y 加上第二项 I，C 加上 I， 这是人均需求的数量。接下来我们把供给和需求结合起来考虑，我们反复的强调过，从长期趋势而言，供给和需求总是相等的，所以我们看到从供给的角度来看 ，Y 等于 FK， 都是指人均产量。资本指的是人均资本。那么需求面，刚刚我们所看到的 YD 等于 C 加 I， 人均消费加人均投资。因为人均消费是产量的函数，是在产量中把储蓄拿走以后剩下的部分，所以我们看到 YD 又等于括号一减 S 乘以 Y，S 代表的是储蓄率，这是消费的部分，再加上 I 人均投资，这是需求部分。在均衡的时候，最终市场机制一定会让供给和需求相等，那我们就有这样的一个公式：均衡的时候，供给 Y 人均总产量等于需求 YD 人均需求量。我们把相应的把供给函数、生产函数带进去，把需求的构成带进去，我们会得到下面这个式子。Y 仍然是这个式子，但是 YD 我们知道它是等于两个部分，消费的部分一减 S 乘以 Y 再加投资的部分 I， 这两者相等。均衡的时候我们看一下等式的两边都有 Y， 这样的话把它做一下处理，重新调整一下，我们最终得到一个非常简单的式子，就是呢 I 等于 S 乘以 Y， Y 等于 FK， 所以I 等于 SY， 实际上也就是 I 等于 S 乘以 FK， 这个含义的这个公式的经济含义非常的明显。其实它就是要说明我当年储蓄起来的产品转化成了投资，因为从长期而言供给和需求是相等的，当年没有被消费的最终很自然而然的由企业把它买走了作为投资，储蓄起来的产品变成投资，这就是 SFK 等于 I，这就是供求相等的情形。那么我们后面的分析就是要利用这样的一个结论，当年的储蓄完全转化为投资，在这种情形下它是怎么带来下一个时期的经济增长的。